OK，现在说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第一次用这个。啊，然后，是这样，我是有几个问题嘛，我在那个邮件里面。但是，我现在是想跟您就是做科研。然后，我是觉得，因为我那几个问题也比较就我先是，问个问题，你觉得如果咱俩每次做科研前，你需要花这么久时间进入这个 Zoom，你觉得咱们俩还能做科研？这个我觉得不能。对，但这个那我觉既得。然你觉得这个 meeting 很重要，为啥你自己没有在 meeting 前里边找同学研究一下怎么进 Zoom 呢？怎么创建 Zoom 呢？我刚才是就是查了这个Zoom 就是用不用下软件，然后他说就是点网页也可以，那然后你知不知道？你觉得这个 meeting 重要，你为啥不自己先试一下呢？再，这个那啊，我就问你，就是你为什么不在？我们确定 meeting 应该一两天前，对吧？对，那如果按照你说的，你觉得这个东西很重要，那你为啥不在一两天自己试一下？这个东西能不能进去呢？这个是我的问题，确实是。所以你的心里并不一定觉得这个事情很重要，至少从你不的是，行没为有，上没有，来没有。看，对吧？我没有说批评你的意思啊，我只是就事论事。然后，就是这个东西，你做这件事是好事，因为我可以把这个事情告诉大家，以后大家就会更好的去做这件事情了。这是为什么我录视频的一个主要原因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样的话，我对，给一个学生说你哪做不好，其他学生就会知道这个事情。我并不是在批评你啊，我只是在说我明就白。事论事。然后就是你自己可以想一下，以后如果你有同样的机会，或者说跟一些别的老师聊天或者做科研，你自己应该去先准备一下这件事情。他如果说你用一个新的软件，你这个能理解吗？我是一个大闲人，所以我无所谓啊，我有点，我等等你真是无所谓的。就是这个做科研这个事情，我是自己大概准备了一下，就是可能3分钟，我自己 OK，讲一下。就是你要跟我做科研这些，咱们可以放到最后再说。然后看你对什么转学呀、申请也有一些想法，咱们你先给我做一个介绍，就是说你在哪读书，然后你的大概的 background GPA 什么的，上学你在哪读的高中、初中，你简单给我介绍一下这个事情，好吧？好，行，你看过其他视频对吧？就是说我的视频看做，过，就是我会把它进行一些剪辑。你的头像呢，我会用一个三国英雄代表，就是或者行，放一个三国人物，你应该知道对吧？然后另外一件事情是，因为声音这个事情啊，有的学生不想去release 他的声音，有的学生 OK，然后有些学生有在评论区里边，有些你先听我说完，有些这个是你需要知道的，有些学生呢也在评论区里说，就是我因为我把声音剪得非常诡异，或者说把声音变得非常魔性，他们就受不了，听不下去了啊，所以就是说如果你真的觉得这个声音呢，当然这句话也是不是说给你听，也是说其他学生听。就是如果你真的觉得这个声音，你不想去 release 原声，你就跟我说，我可以全部剪掉，我也可以变声。如果你 OK with release 原声，你就告诉我，这样也能让我的工作更 easy 一些。不可能那种 case 呢，我都会尊重你的选择，我不强迫你做任何事情，我只是告诉你 what's happening，为什么我有一个 motivation，就是或者说大家可能希望你们能 release 原声的一个原因。或者说我问你一个问题啊，你在看这些视频的时候，当你听到一个学生说话不是原声的时候，这个会降低你对这个学生的这个视频的忍耐程度吗？还是说无所谓？其实不会，因为一般看视频都看字幕。哦，I see, I see。其实对你来说不会是吧对？OK，啊，你需要告诉我你愿不愿意 release 声音，就是你选一个。我愿意，愿意，我 OK，OK，愿你意。OK 的这件事情是吧？好，你那我现就在可以介随便说啊，你说吧，你绍。先做下自我介绍，我可能会问你一些问题啊。然后我就是目前从小到大都是到现在本科都一直是在九州大陆读的。然后 GPA 的话是可能3.2左右。是一所就是数字意义上的双非。OK。哦，I see。然非后现数在，字意义上的双非，之前2年是地质专业，然后第三年转到了现在是计算机，这是你我是第三。地质专业，你这我给你说件事啊，我有些 title，我说我什么那些学生学兽医的，学土木的，可能有一半是真的学这玩意儿，有一半是我编的，为了制造大家来看这个视频，所以明你白。真的是学地质的，不是我编的，对吧对，然后我现在是转到计算机了。？OK，你是为什么要弃暗投明呢？就是我觉得那个地质我很不喜欢，很不喜欢。然后 I see。计算机然后我接着说，我就是转完之我问个后，问题啊，那我来问题，你考大学的时候应该有张雪峰这个人对吧？我当时不知道，当时当没有时张不雪知峰。道啊，所以你家里没有就是很多信息能帮助你获得什么专业好？是那的，是的。你为什么会报这个地质专业呢他当时那个名字叫新能源科学与工程，我以为我以为？OK，是什么技能。你应该先去找张雪峰打一投诉一下这件事情，这个太坑了。对，他本质上是一对，个地质专业，他叫新能源与什么？科学与工程。新能源科学与工程，I see。OK，你接着讲，我学到了。然后我从去年10月份，然后跟我们学校这个就是计算机比较菜，然后那个老师做科研，然后但是花的时间也没有那么多，然后。
然后没有那么多是多少？比如说，如果让你算平均的话，每天就一个小时。平均 OK， 你非常 smart 啊，你也非常认真，看了我其他视频，你知道我在问啥。OK， 接着讲。然后的话，就是因为我了解到就是想转学，然后有想去美国那边，然后读博士的话，你现在大几？然后本科大几？现在是大二，现在还是算大二。哦，你才大二就已经顿悟了，你这个非常牛逼啊！对，我对转学这些还有留学这些都比较了解。然后然后现在我也是你家里人同意你这件事情吗？啊，对，跟他们商量过了，他们同意。他们一开始反对吗？还说你需要 convince？ 你需要 convince？ 开始反对，我需要 convince。他们不懂的，他们就是然后学历就比较低，就小学初中。OK。看。OK，good。OK， 我来这么说，就是我觉得这个东西对你比较重要，也对，就是说我们接下来的一些聊天的意义也是比较，就是效率也比较重要。而且我也看了张雪峰视频，或者看了一些国内一些别的人，我觉得我的一些方法可能，或者我的一些思维方式可能跟张雪峰差不多，就是我的很多事情比较，我对很多事情想法比较现实啊，就是我不会那么理想主义。就是说，你是觉得生活条件更好，还是因为你觉得科研环境更好？这个我感觉不能是一个选择题。这个必须是一个选择题。你跟我聊天，你如果不回答我的选择题，我们的聊天可以随时结束，因为我无法帮助你。我这么跟你说，那就是选一。我之前那个愚公移山的视频你看过吗？啊，看过。那最后那一点我没看到。OK。当你要从地质专业对吧，转到土木的，转到计算机的时候，假设你家世世代代都做地质，你要转到计算机的时候，不管是你今天，如果你的这个让你犹豫不决的因素，20年后就是你的后人 make 同样的 decision， 他也会犹豫。当这两边的事实不发生改变的时候，总有一代人会迈出那一步啊。对，我明白。我说的话你听懂了吗？对，我明白。你现在如果没有做出那个选择，以后就是你的后人会因为你不做那个选择。对，懂了。你做这个选择的一个过于大的牵绊，因为总有一代人会做出这个选择。之所以问这个问题的原因，是因为读博是一个很难坚持的事情。就是你去走路上，马路上有很多花，你如果目标是把每朵花摘一朵，你没摘一朵，你都会很难受。但是如果你的目标只是把路上的花看一看，你随手摘一朵，你会很开心。就读博是一件非常非常难的事情，并不是每个人都适合，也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坚持下来。即使你适合，也并不是每个人最后都能成功。你如果因为某些理想的原因去做这件事情，你最后并不一定会开心，也不一定会坚持。但是你如果因为一些现实的原因做这件事情，如果你是为了实现你的科研梦想，我觉得你应该立刻离开我的直播间。明白？你听懂了吗？你可以仔细想一下这个逻辑，什么样的学生会来找我答疑？如果这个学生是某大学某班的，他需要吗？那肯定不用，他不需要。如果这个学生是竞赛保送的，他需要找张雪峰答疑吗？也不需要。对，这种 public 的答疑环境是对那些你可以认为前3%、10%以下的人群的。你听懂我说，只有前10%、3%的人，我觉得他们可能可以说我去为了梦想去干一件事情，因为你可能是这个教育这个卷出来的，你可能有这个自信。但当你已经被教育这个东西淘汰了，你已经不在10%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应该想一些更现实的事情？对，让你怎么更好的活在这个事情？我明白了，对吧？你是股东，你才会 care 一个公司发展的好坏，对不对？你不是股东，那我就换家公司待呗。我换家公司待，你为什么就说我不爱这个公司呢？对不对？我首先得是个人，有尊严的活着，对不对？就小李飞刀那一个。对，你听懂那个事情，你看懂了吗？你得先是一个人，有尊严的活着，才能谈你的理想，不管是家想还是科研梦想。如果你的经济条件都不允许让你每天要饭或者干嘛的，这些都是白搭。对，说得很对，真的是。这个理解我说的吗？就如果你是为了科研梦想来去读博什么的，我觉得跟我聊天没有任何帮助啊。可能我应该找你的啊，你接着说吧。我的问题基本上问完了啊。然后就是因为就是转学可能9月份要申请，然后我是想属就是从现在可能找一些远程或者说 onsite 就是一些美国的教授，然后去做科研，后面能拿推荐信，可能会能转到更好。之前是这么想的，然后就是就是海套。然后我之前研究的是这个就是联邦学习，然后我就找这方面就是套了很多，然后回我的有几个带我，然后也是今天刚给我发邮件让我读一篇论文。另外的话还有一个是一个排名很靠后200-300名的一个学校的副教授，我忙完学校这边的东西，就是跟他看到了您这个，我觉得这个是最好，您这边是最好的方式。然后您大概对学生的一个期望我也是比较了解。 OK， 你是啥怎么看到我的视频的？是 B 站刷到的。哦， B 站推荐给你们的是吧？对。哦，然后 B 站算法还是牛逼的。对，是这样。哦，然后你接着说。然后就是问您问题嘛，就是这几个，其实第一个问题是我是否应该转到美本，这个我觉得就是可能有你家里经济条件允许吗？就是大概是这样，就是我爹妈给我留的，就是给我留的结婚就是房这种的话，可能要把留给我这个房卖掉，然后就够，所以我觉得是没问题。他们自己还有，你知道读美国这边读本科一年大概要可能5万到10万美金花销，这个大概你知道吧？知道。OK， 我估计就2年到2年半。我
我的感觉是，你能告诉我你国内到底是哪个学校名字吗？这个我会剪掉。啊、这个学校我好像没怎么听说过。我建议你，如果能转出来，转出来。对对。但是我对这个本科转学市场这个我不是很懂啊。我是说真话，我真的不是很懂。然后，我有个问题啊，你转学过来之后，你需要重新读四年吗？还是说只用接着读就可以了？要比接着读可能要多个半年左右吧。OK， I see， I see。对，就是这个，你们才了解转学嘛。然后就是第三个，就是就是跟着这种教授，然后我是比较想升到这种比较 top 的。你说计算机学校吗？不是，我说本科就转到一个可能普通的，然后去升国的时候，那、比较 top 的。你如果你的目标是前四的话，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可能比较难的事情啊。但你如果是前二十的话，我觉得这个事情没有那么难。如果你在美国读博，明白。而且我觉得前四有的时候是可遇不可求的。你也看了最近我做的视频，现在这个申请越来越卷了。对，就是现在的申请，就是在十年前就是 faculty。对啊，这那毕竟就是说，顿悟的人已经越来越多了，对吧？就是如果大家都顿悟了，那大家都知道自己该何去何从，那自然来干这个事儿的人就越来越多了。对，我那个年代你没有渠道知道一些事情。我觉得你对工资可能应该能理解，因为我在视频里面跟你们说了，你们那个 levels 非常查到。你对工作时间，我不觉得你们真的理解。我跟好几个学生都说了。你告诉我你觉得这边工作多长时间？就是比较标准，就是一天八小时这种，五天。我一个视频如果是八分钟到十分钟，我跟别人聊天加剪辑加写稿加录制吧，对吧？整个可能需要花七八个小时啊。对对，这个听懂了吧？如果我一个七到八分钟的视频，可能要花七到八个小时。这个你听懂了吧？这是一个 fact。假设你 believe 这件事情。啊，你觉得我现在 YouTube 上多久更新一次？哦，你就是你的意思说，这是你说的啊？哦，我懂了。对，你现在更新的很频繁啊。对，那你觉得我要是懂了？然后对我其实我想问一下，就我听你之前那视频说到，就是以后你觉得工业界的这个 resurgence 会就是或者消失是为什么呢？我说的那个这个我觉得是个特别好的问题啊，就是我那个视频的意思，我觉得本质上我想说的给那个学生就是说，工业界可以有很大 freedom 写论文的人，就是会越来越少，就是你可以有很多很多时间可以写论文的人员，就是以后你可能就是那些就是或者两个会比较少，就是做写论文的人，包括可能就是说更多的还是招一些跟产品相关的，就是工业界以前有或者说现在也有一些职位，就跟在大学当老师没什么区别，你只用写论文就可以干少量的公司的事情。但是我觉得以后呢，这种东西可能不会那么多，因为以后可能论文都不需要人写了。明白了。对，就是工业界，就是我觉得它可能依然有吧，但我觉得有可能会变少，这个我也不好说。我只是你们并不应该 expect， 我这么跟你说，就是说计算机这个门槛，入门的门槛变得越来越高了，对吧？这个大家都认可，对吧？但这不代表计算机是一个非常不好的行业，因为如果你说你不学计算机，你学地质吗？还是学土木、学兽医、学新闻传媒，对吧？你也可能不会学这些东西，对吧？虽然你明知道这个行业变得越来越难了，但你依然学这个行业。所以就是说，我也就是说，希望告诉你们，你们不应该觉得这个计算机还跟就是我觉得2010年到2020年那个计算机行业它是蒸蒸日上的，但现在这个阶段呢，我觉得它的发展状态不好说，有可能是在走下坡路，但下坡呢可能也没你想象那么严重，但也没有你们想象那么不严重。这是我视频可能想告诉你们一个道理啊，一件事情。明白。然后后面这个就是说联邦学习是否是一个好的研究方向，但是我看你之前视频就是也说了，就是理论应用，然后还有就是说就张雪峰那个逻辑，就是你做什么方向其实不重要，重要是那个老师擅长什么，他能带你做什么方向。你现在的短期的任务是你需要有论文才能升到好学校，对吧？对，那要不我们就是聊一下，就是能不能跟您做科研这个。OK，